这里有不好手，现在敌众我寡，咱们退回县政府吧！好，同志们，撤！撤！兄弟们，跟我一起冲进去，把他们通通杀光！前面就是县政府，冲进去，抓住县长，重重有赏！给我冲！县长，星爷，这个就是县长啊！你就是县长啊！
兄弟们，秀林城这地界还是爷的天下。星爷，狼爷，星爷，狼爷，星爷，狼爷，森林有令，让我马上撤退。为什么呀？沿着马营到了城外，准备断我们的退路。周振阳的队伍马上就要到秀林了，司令还说了，这次的任务完成得非常出色，让我们保存实力，马上撤退。哎，胭脂马怎么知道这次行动的？甭管他怎么知道的，兄弟们，县长已死，给我撤！撤！快，快走！
王首长。这都是你写的？是的，这都是我的参战申请。想参加志愿军的人不少，可唯独你给我写了这么多的信。是的，我识不了几个字，但是我的这些信证明我的决心。好，告诉你个好消息啊，你申请参加志愿军的事情被批准了。啊，太好了，谢谢首长。三天之内集中报到，领取装备，直接开往鸭绿江。是。在抗日和解放战争当中，你是立过功的，这次面对美国侵略者，希望你再立新功，给我们部队争光。是。汇报完毕，请首长指示。同志们，不光是秀林周围，现在整个大西北地区匪患猖獗，这些土匪以为我们的大部队在朝鲜抗击侵略者，腾不出手来收拾他们，他们错误地判断了形势。习仲勋同志指出，对皖匪要打歼灭战，要高度重视剿匪工作，同时剿匪还必须军政结合，剿府兼师，先分化后打击，先争取后进剿。这些土匪基本上就是两类人，一类就是当地惯匪，哪个山洞可以钻，哪条路可以跑，他们比咱们清楚。还有一类，那就是政治土匪，国民党的残渣余孽，负隅顽抗。参谋长，到，把基本的情况给大家介绍一下。是。同志们，根据目前我们掌握的情报，整个西北地区共有土匪百余股，但我省秀林地区周边就有古匪几十股，其中匪众最多、对地方百姓危害最大的共有三股，一个叫满天星，自封为西北匪王，已经做了几十年的土匪，手下喽啰众多，阴险狡猾，传闻解放前马家铺血案就是他一手策划，并趁机消灭了当时的另一个土匪白胡子，他吹嘘自己是秀才出身，文曲星转世下凡，讲究排场，标榜自己奉行江湖道义，迷恋权势，身上各种头衔不计其数，传闻狡兔三窟，有多处山寨。这个独眼龙就是以凶狠残暴著称的薛红狼，是白胡子的义子，在白胡子被火并后坐上了老大的位置，杀人如麻，嗜血如命，之前派去几个剿匪小分队都中了他的埋伏，伤亡较大，据闻此人癫狂成性，以杀人为乐，极为贪财好色，糟蹋了不少良家妇女，他常在陕蒙边界活动，传说其山寨在大漠深处。第三股也是最狡猾的，是以张世光为首的原国民党残部，这些人有一定的军事战斗素养，不是普通的土匪武装，张世光本人有过军官学校的教育经历，国民党溃败后率领原部下躲进了深山老林，被台湾方面封为司令，他经常主动攻击偷袭我军边远零散部队进行反动宣传，此人极为聪明，从不与我军主力直接交手，行踪不定，最为顽固。另外还有一股来历很神秘，说是土匪，做的又是对抗土匪图报安良的好事，百姓非常欢迎，据说为首的是一个女人，名叫胭脂马，她是最近几年才冒出来的，这支队伍一直以面具蒙面纵横沙漠，扶危济贫，他的手下以女兵为主，很少有人知道其真正长相。另外，首长和同志们，近年来我们在秀林及周边地区剿匪作战中发现，匪徒有着偷袭、随机劫掠和利用地形逃遁、隐蔽等特点，因此用大部队进剿或小分队破袭都收效不佳。同志们，汇报完毕。
正阳同志，这个张世光是你的老同学吧？报告首长。嗯，是。我和张世光是军校同一期的同学。那作为老同学，你们相互之间应该很了解了。解放时，我以为他会弃暗投明，没想到他却成了国民党企图反攻大陆的急先锋。毛主席早就说过，一切反动派都是纸老虎，真正强大的力量属于人民，属于我们中国人民解放军。根据刚才参谋长介绍的敌情，军区决定成立一支剿匪特别行动队，其首要任务是掌握土匪行动规律特点，把剿匪引向纵深，侦查瓦解敌人。那么这支行动队的名字就叫秦狼，由周正阳同志负责全面的组织领导工作。是。正阳同志，眼看着你就要和老同学交手了，不过我相信你一定会赢。我给你一个半月的时间，正好赶在下一波志愿军入朝时，我们绝不能留下任何后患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好，特别行动队所有的成员都由你自己定，我全力支持你，军区也会支持。关于队员的挑选，我还要回去仔细研究一下。但是有一个人，我现在就要。谁？我以前带的兵，五团尖刀连连长黄一飞。我准备去抗美援朝了。来，干干大妹妹，那个大门上拉伞进来。紧急任务，军区首长指示，命第五团尖刀连连长黄一飞前往秀林报道。不，有吃的没？哦，来来来，有。哎，请坐，请坐。来一碗那个大碗牛肉面。行。哎，等等。啊？来最大的啊。哦，来碗大牛肉面啥？嗯。哎，老板娘，我问你啊，这儿有没有去省城的车啊？哦，那要看运气哈。啊？运气好的话呢，一天好几趟；运气不好，几天都没有呢。几天都没有？啊。哎，赶紧上面催一下。牛肉面快着哈。报告，人带回来了。是，就在会议室。把他关紧闭室，没有我的命令，不准放人。是。老周，我可想死你了！你这老毛病还没改啊？哎，是不是你让他们把我抓进来的？怎么了？不服啊？我服个屁！我又没犯什么错误，你凭什么抓我？目无军纪，违抗命令！哎，你别胡说啊！我前两天可是刚刚接到首长命令去抗美援朝，你有什么资格剥夺我去保家卫国的权利啊？命令改了。你留在秀林剿匪，剿匪和抗美援朝一样，都是保家卫国。别糊弄我，你少来这套！我还不了解你吗？全军上上下下这么多人，你为什么偏偏要挑我？你不是有过那么一段经历吗？你又揭我的伤疤是吧？你说过我过去当土匪，那是被旧社会逼的；参了军，那就是革命同志；我还抗日杀鬼子，我还打国民党反动派呢。你还跟我说过，英雄不问出身。行，周团长，你有犯旧账，我这就到军区去告你，告你歧视革命同志。别急，着急。哎，你别强词夺理啊，不认识自己犯的错误。我告诉你啊，让你留下来剿匪，是因为你了解土匪的习性，能够发挥你的个人能力。
让部队更快更好地完成剿匪任务。我谢谢周大团长的信任啊，但是你的本事大着呢，剿匪对你来讲那就是机关枪打老鼠，而放我去抗美援朝也是咱部队的光荣啊。少给我戴高帽子啊，别以为你是香饽饽，没你这个仗照样打。你现在就两条路，一留下了剿匪，二军法处置，你自己好好想想。开门。你呀，周正阳，当初是你自己点的黄一飞的家啊，你是他的老上级，你应该能驾驭得了他啊。哎呀，当时啊，我看到他保家卫国征上战场的决心那么大，我呢感动了，答应了。所以啊，必要的时候您得说话。哎，少来少来啊，别拿我当你的拐杖，我可没时间去做你的说客。自己的问题啊自己解决。是，您放心，他也是五六年军龄的老连长了，我会做到军纪高悬，真情关怀，尽量做到让他少出岔子。正阳啊，黄一飞是咱们部队的战斗英雄，出生入死，立功不少，可是这次秀林地区剿匪，他要面对过去的弟兄，如何发挥他做剿匪工作的优势，既不在脚上过激，又不在感化上失度，不失原则地做到剿与感化并重。时间呢比较紧迫，匪情复杂，环境呢又不熟，这就考验你把握的水平了。首长放心。哼。哎，正阳，你的个人问题是不是也该解决了？谢谢首长关心，我不急。还不急。建医院，让你们过上好日子。你们能不能不要再做土匪了，归顺政府，行吗？那你能保护我一辈子吗？你愿意？我当然愿意了。那不还得你愿意吗？只要你好好活着，我来替你报仇。我黄一飞说话算数，如果我有幸活下来的话，我会去找你的。驸马，我又回到我们家了。姑娘，哎，别走啊，便宜卖给你。哎呦，这位同志，要买衣服吗？快进来看看。哎，这个当铺现在的掌柜是谁啊？我就是。以前那个呢？这铺子转手好几回了，我也不知道你要找哪位掌柜啊。你别跟我胡扯啊！整个秀林城敢接你这个当铺的，还没从娘胎里生出来呢。同志。你说什么呀？我怎么听不懂啊？你听不懂？听不懂？真听不懂？真听不懂。行，我的意思很简单，我过来就是给你们找事儿来了。识相的呢，赶紧给我投降，要不然可不客气了。哎，
家对头，肯定没好事儿。这秀林城不能再待了，当铺就交给你们操持，我先走一步。哎，宝哥，要是狼哥问起来怎么办？哎呀，别问那么多了，快给他送个信儿。啊，对了，你们几个能走的赶紧走，啊，保命要紧，保命要紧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你小心啊！我们的首要任务是找到土匪的踪迹，摸清出没规律，他们的人数，还有武器配备。俺从小在山里钻，俺行。团长，俺对秀灵城特别的熟悉。我也熟悉。报告，进来。团长，我也要参加，我要给县长报仇。团长，你也要去。报告，进来。团长，化妆侦查，没女的可不行，算我一个。不行，你不能去。俺们男的顶多是挨个枪子儿，你们女的要是被抓了，那是求生不能，求死不得呀。俺不同意。你，哎，你别着急嘛，俺都是为了你好。你想，你万一要是被土匪抓了，他可没俺那么好心。你这是什么话啊？小韩，他说的对。你欺负人！哎，那这样啊，小山东，你对秀林情况最熟悉，有你、赵富贵、皮球、毛向东，还有胖大海，组成侦查小组，由黄一飞带队。是，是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团长，咋又是黄一飞？你有意见吗？陈武，你先带领一个战斗小组出发。是。赶紧把黄一飞给我找回来。啊，团长，秀林这么大，哪那么多废话？是，出发。是，是。马爷，我黄一飞对不住你了，我现在才来看你。驸马因为救我遇难了，我就想远远地离开这个地方，可是老天有眼，让我遇上了解放军，跟着他们打跑了鬼子，又回到了秀林，接受了上级交给我的任务，剿匪保家乡。马爷，如果你在天有灵，让我早日找到福蒙的尸骨，我身上始终存着他给我的信，我要再让他看看。请你保佑当年的兄弟不再做土匪，给他们找到一条活路。出来吧，
姑娘，你是不是姓马？你是什么人？你认识马达山吧？你拜错坟头了吧？不会，因为这个坟头是我挑的，我怎么可能拜错呢？那可不一定，我们马家铺人亲连着亲，你倒是哪条道上的？哼，认错先人了吧？如果你认识马大山，请你告诉我他家人现在的情况。如果你真的不知道，就当我没问过，也没来过。认不认识，他都已经做了鬼。问不问，马家的事也跟你没关系。你到底是谁？你要找谁？马福蒙，一个叫马福蒙的姑娘。我听说过，但是没见过。姑娘，请你告诉我，她葬在哪里？尸骨无存。我们都是那场劫难的未亡人，你变成了解放军，还能为我爸爸报仇吗？我是燕之寨姐妹们的当家人，再也不是从前的马福蒙了。一菲，我们只能咫尺天涯了。怎么来了？吃点什么？我给你们弄去。有什么吃什么，赶紧弄去。看什么看？看什么看？吃完饭赶紧走人？怎么着？想在老娘这儿睡觉不成啊？嗯。钱。哼。吃饭不给钱。我们这次一起干吧，饭馆生意这么好，别总关着门，到时候引人怀疑。而且城里这条线经营了这么多年，千万别麻痹大意，到时候再丢了。嗯，那你们吃点什么，我去做吧。啊，哎，姐姐不用麻烦了，这次时间紧，我们喝完水就走。对了，我让你打听那个人的底细怎么样了。啊，那个人他确实刚到秀林城。他是来干什么的？哼，他来啊对付我们剿匪。你还打听到别的什么情况了吗？嗯，听说他来之后，他们内部人对他意见挺大的。你看那解放军来这儿吃饭的时候都在议论这黄一飞，到处惹事儿，没人愿意跟他一路。哼，他呀本来就跟解放军不是一路人。大姐，你们说的这个人到底是谁呀？你以后就知道了。嗯，现在可是万事俱备，就差一声令下了。大姐，不管他，还是按照原计划进行。行，这次我也跟着干，你留守。集合！
向右看齐，向前看三齐。团长同志，秦狼大队集合完毕，请您指示。同志们，我给大家正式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秦狼大队大队长黄一飞同志。这鬼天气，哎，你叫什么名字来着？报告队长，陈武。身手不错啊，在家打猎练的。啊、哦，黄队长，嗯，俺们团长早就在俺们面前把你夸得跟啥似的，你也给俺们露两手呗。哎，这个。哎，行了啊，行了行了，大家先自我介绍一下。报告，俺是秦狼大队第一战斗小组组长张贵。报告，秦狼大队第二小组组长毛向东。报告队长，秦狼大队第三小组组长陈武。报告，秦狼大队第四战斗小组组长张富贵。团长，团长，团长。团长，新来的炊事员守生，叫着叫着忘了时间开会了，对不起啊。下不为例啊。是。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秦狼大队大队长黄一飞同志，炊事班班长庞大海。炊事班的。嗯。啊，来来来来，过来。过来啊。这一看就是炊事班的啊。哎，这样啊，你们先跑五圈，我跟他聊一会儿啊。啊，来来来，哎，是咋回事啊？五圈啊？为什么让咱们跑五圈啊？长，这五圈，是不是耍我们呢？就是啊，这是不是耍人呢？是啊。哎，同志们，既然黄队长下令跑五圈，我来带头跑。立正，向右转，跑步走。走，啊，好，哎，哎呀，知道我找你想跟你聊什么吗？五圈，我告诉你，他就没憋什么好屁。这黄同志是不是想先适应一下？我看有可能啊。可能个屁！他是把咱们当新兵蛋子练了。别说话。向左转，跑完五圈了。叫你跑完了。啊，行了，我去跟他们宣布一下接下来的任务啊。跑得好，跑得好，同志们辛苦了。啊，那下一项训练什么？啊，那就这样啊。接下来咱们的训练啊，今天太阳挺大，大家都累了。那接下来咱们的任务，就是到炊事班去吃饭。吃饭啊？这怎么任务？谁知道怎么回事？现在吃饭？别胡闹啊！我没胡闹，这也是训练啊。哎，我问你们啊，知道我们剿匪行动最重要的是什么吗？啊，我告诉你们啊，那可不是在这操场上比比画画，今后我们的战场就是硬戈壁大沙漠，啊，还要钻深山老林，那时候野外生存技能和心理准备是非常重要的，大家必须要高度重视。首先要学会随时吃饱饭，才有力气剿匪，对不对？所以，接下来的任务，大家听好了。去炊事班吃饭，啊？这我还要练做饭？哎，你这不是废话吗？你当然要训练啊！还有，我告诉你，你不要小看这个东西啊，因为深山老林那个地方有很多的什么野驴肉啊，这个肉呢是非常的新鲜，但是膻味特别重。你作为炊事班的，你肯定要学会怎么把膻味去掉才能吃吗？真是太好吃了，特别好吃啊！咱们再说说狼肉，比方说啊，你不会抓狼，反而让狼把你给抓了，那你说我们是吃狼还是吃你啊？